我们呢，为什么用芭蕾舞艺术形式来演绎我们中国的故事，讲好我们的英雄啊？主要是我们要把我们的文化带到世界去。我不能带着世界经典的芭蕾舞剧《天鹅湖》走向世界，他不会认同我的，因为你再跳，你跳不过人家，人家有300多年的历史了。那我就要跳中国原创芭蕾舞剧。如果你跳中国原创芭蕾舞剧，你如果和西方的芭蕾舞剧结合的、融合的不到位，那人家也不会认可你。啊，为什么我们的八女投江、我们的花木兰走向世界，大家认可呢？就是我们的融合。同时在这部舞剧里呢，让更多的外国人不仅知道了这段历史和这段故事，更多的让他知道，哦，中国的文化。啊，中国的芭蕾舞是可以这么跳的。其实排花木兰的时候呢，我们是已销定产，定在欧洲市场。为什么排这部舞剧呢？就是说，我曾经啊带着我们的演员去比赛，我就问哈，因为我的做市场调研嘛，我就问，如果我带一部中国芭蕾舞剧走向你们国家，你们认为什么最好？木兰，哦，我说哎，为什么？他说，因为你们的中国的故事很难理解啊，但是呢，我们有一个迪士尼的演了一个电影叫《木兰》。他说：“我们知道这个故事，这是家喻在你们中国是家喻户晓的英雄、女英雄，但是在我们美国，我们也知道她。所以说，你排芭蕾舞剧《木兰》可能会更好。”我说：“懂了。”所以我就下定决心回来排《花木兰》。辽宁芭蕾舞团呢，作为了一个引领，在艺术创作上，我们不是单一的。如果大家想一想，如果我就用哈。芭蕾舞这种单一的形式来演人，来演绎铁人会是什么样子？一定没有豪情壮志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就嫁接了中国的舞蹈啊，比如说红绸舞啊，而且一种古典舞，还有现当代舞，加上芭蕾舞，我们嫁接在一起做了这部舞剧。在做这部剧的时候呢，我们到底用一种什么样的艺术形式来演绎它啊？如果是泛泛的讲故事，就不感染人了。那我们把王进喜塑造成一个如果真像哈钢铁一样的，永远是打不倒的，是趴不下去的人，那这部舞剧我就觉得它不会成功。我们恰恰就把王进喜塑造成一个有血有肉的硬汉，他对他的战友、对他的亲人、对他的妻子、对他的儿女，他有他的柔情的一面。当他站到了井架上，他就是一个硬汉。所以说，在这个创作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如何去运用芭蕾舞这种柔美的艺术形式啊，用芭蕾舞这种肢体语言。好，和中国的舞蹈啊结合在一起，做了一个大胆的尝试。中国的原创芭蕾舞剧如何和世界的这种芭蕾舞艺术形式嫁接，这个很重要，而且这对我们中国芭蕾舞也是一个挑战，同时也是个课题。至今我个人认为哈，在中国芭蕾舞界里面，我们仍然是在探索创新。